袂记得你，我若袂记得你，请大家用恭敬的心来领受。所听的弟姊妹，大家平安。互咱会当伫主日同心来敬拜上帝，这是何等欢喜感恩的事。咱搁一摆同心献上咱的祈祷，感谢上帝，你对阮长看关心的疼，互阮袂记节，永远就袂记节。上帝，你遮尔大的疼痛。所以，阮要用感谢懊恼来到你的面前，笑念你对阮的拯救，笑念你对阮的温情，笑念你赏赐阮一切丰盛的美粮。无论伫物质上、伫心灵上，拢互阮通得到帮助。祝阮常常伫祈祷的中间来笑念你，笑念你的疼，也互阮领受对上帝来遮尔大的疼痛，通分享伫阮徛起四周围的中间，也毋捌耶稣基督的人。祝愿你赐福阮，互阮知阮的自责是为着要四散，到伫逐所在来见证上帝你的拯救。但愿搁一摆通过你所启示互阮的话语来帮助阮，圣神互阮来认捌上帝你的心意。安尼祈祷，感谢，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免。咱看完以赛亚的册，咱会当搁一摆倒转来看诗篇137篇。这篇的诗篇受列入伫世界文学的中间，一篇思乡悲情的哀歌。也就是讲，这首的诗篇，就是互以色列百姓甲这些人读了时，真怀念咱的故乡。以色列民族伫主前597年，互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的军队入来到伫耶路撒冷，将所有圣殿的物件甲人民收掠到伫巴比伦的所在，到伫主前586年，犹大国就灭亡。伫这个中间，咱看见今日所写这首的诗篇，通讲也是收掠到伫外邦的中间的一个。这人是诗人，这人也会晓弹琴来学了上帝。总是伊讲，当阮面对对敌的统治甲欺负，阮是想到阮的故乡，阮的目屎就流。咱对第1节甲第3节，咱就会当对这3节的圣经内底来体会这种受掠到伫外邦的中间，因怎样来笑念因的故乡。伊讲，阮坐伫巴比伦的河边。这个巴比伦河边就是今仔日的幼发拉底河、甲底格里斯河，都是今仔日的伊朗这个国家。因想到因的国家伫犹大这个所在，因禁袂调目屎就流落来，因为对敌爱因唱歌、唱色安的歌，因唱袂出来，因就甲因的琴挂伫迄个河边的柳树的顶头。对这个所在，咱看见，咱每一个人拢自然会怀念咱家己出世成长的所在。我毋知恁出世伫倒位，有人伫中国大陆，有人伫高雄、伫台中、伫花莲、伫台东。亲像我也是台东一个庄脚囡仔。伫13岁时阵，我的父母甲我送来到伫台北来读册。希望时间经过40几冬，到伫今仔日游园，常常会想念家己故乡的父母，故乡遐同学，甲济
伫细汉所想到遮个代志。无论咱四散伫倒位，咱常常有一种思念故乡迄种的乡土情，这是每一个人无法度袂记得的代志。想到遮个时阵，我想到唐朝的诗人有几位伊咧描写少年伊的故乡的诗。头一个是王维这个诗人，伊写一首诗安尼写讲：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佳节倍思亲。遥知兄弟登高处，遍插茱萸少一人。这首诗歌是咧描写王维这个诗人，伊讲伊离开伊的故乡，到伫他乡外里的所在。总是每一届伫过年过节的时阵，伊就思想少年伊的父母甲伊的亲人。伫遥远的所在，知影伫重阳节，伊的兄弟要爬悬重阳99重阳要爬悬，到伫悬的所在来插一个物件，叫做茱萸。这是一个植物。总是伫兄弟拢去哩就是欠一个，就是欠一个人，就是欠阮的兄弟，无来到伫阮的中间。第二首的诗歌的诗，就是诗人李益所写的诗。伊写安尼讲：回耀峰前沙似雪，受降城外夜如霜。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征人尽望乡。这首诗歌也是咧描写，讲伫战争的中间，迄个黄背山涌起来，伫战争的中间失败、受掠，到伫城外的所在。当伊看到月亮的时，会感受到这种的悲哀甲悲情。伫迄个时阵，毋知倒落忽然间有洞箫这种悲哀的歌曲，听到的时阵，一暝拢困袂去，来想念家己的故乡。伫遮个诗人拢是咧描写一种想念家己成长出世的故乡，这种的情感，毋但是诗人，包括咱每一个人。拢有共款这种的思乡的悲情。咱离开故乡，来到伫北部台北伫遮打拼，总是咱伫遮永远袂记得伫咱家己成长出世的所在。对今咱所读的这首的诗篇，头一个咱要来想，为什么袂当袂记得？意思是讲，我一定爱会记得的意思。以色列民族是上帝的选民，而是上帝伫世界这么侪民族的中间，只有拣选以色列民族。总是咧想讲，阮是上帝的选民，阮哪会面对家破人亡呢？哪会面对国家灭亡？受掠人民到伫外邦，虽然过去咧读先知册的中间，咱当看见，伫列王记下卷、历代志上卷下卷，咱会当看见这列王的历史，大部分的国家的领导者，拢毋是敬拜上帝，因拢是做妖花目睭中看做歹的代志。也因为国家的领导者无带人民来敬拜上帝，伫圣殿的所在就有侪人伫遐拜偶像，上帝就兴发伫因的中间，兴起外邦亚述，兴起外邦巴比伦来兴发上帝百姓。伫这种的过程内底，就是有巴比伦的人。将犹大国的人民掠到伫外邦的时阵，因伫遐来笑念錫安的歌。
这种的心情，咱会当对耶利米先知，咱即摆开始咧读耶利米的册，也咱会当看见，伫耶利米哀歌第1章16节，伫遐有描写这段圣经，讲耶利米伫面对国家亡国的时阵，就是国破家亡的时阵，伫遐真伤心、真艰苦，上帝讲，我因为这事、这代志来思考，我的目屎一直流，一直流，因为迄个安慰我的，互我重新得到快乐的上帝，你离开我，我的囝儿孤单，因为对敌已经得胜啊！伫这段圣经内底，会当描写耶利米也是受了，到伫外邦的中间来做先知。伊伫遐咧安慰上帝百姓，伫因受苦70年了后，因就会搁倒转到伫因的故乡的中间。上帝的确实现伫伊的应允。这种悲哀的心情，上帝百姓受刑罚。有时阵，咱诚做基督徒，咱的身躯拄着病痛，有时阵拄着癌症，咱常常嘛是安尼咧问上帝：上帝啊，我遮尔热心来敬拜你，我要奉献伫教会中间，我太讨会拄着即个代志呢？伫迄个中间，心内有真侪郁卒甲悲伤。禁袂牢，目屎就一滴一滴流出来。这种亡国国家灭亡的心情，咱会当对中国历史内底来看见一个故事，就是伫春秋战国的时代，吴国来占领另外一个国家，就是楚国。楚国的国家灭亡，人民也是四散。伫这个时阵，楚国有一个将军，这个将军名叫做申包仲绪。这句话台语较歹讲啊。这个申包仲绪，这个将军，伊深深体会中文一句话讲：覆巢之下无完卵。就是迄个两袖已经倒壳，两袖若倒壳的时阵。两拢会破去。伫这种的情形下面，这个将军伊爱伊的国家，伊想讲，我的国家乃当搁复国的时阵，唔知要安念偌好咧。所以，就想到一个方法来找伊隔壁一个国家。这个隔壁国家是晋国。这个晋国唔望会当来甲伊帮战。互因的国家会当伫遐复国，就这个申包仲绪，这个将军就穿好衫破破烂烂，搬山过岭，来到伫晋国的京城。伊仰望这个晋国会当帮助因来复国，无拍算。这个晋国的国家的国王讲：这是恁兜的代志，恁的国家亡国甲阮无关系。伫这种的真悲惨、阁受气杀的中间，这位将军伊伫遐思考，流目屎，7天7暝，伊的目屎已经流尽啊，目睭已经打起啊，但是为着伊的国家伫迄个所在，迫切伫遐流目屎。因为这个代志，就晋国的文武官员看见这个人为着伊的国家的复兴，遮尔啊认真，就到伫王朝的所在来请国家的领导者、晋朝的国王，唔望会当出兵来帮战这个楚国，互因搁一摆复国。结果无偌久，这个楚国就因为安尼，会当伫失败亡国的中间，搁一摆建立因的国家。这是一段真感动人的故事。想到这的时阵，
要我想到伫咱台湾的历史，台湾的近代史内底，要咱想到咱台湾人民的处境。伫1895年清朝末年，迄个时阵清朝伫甲午甲午战争的战争内底战败，伊就将台湾澎湖来挂互日本统治50冬的时间。伫咱中间会顶一辈人，差不多75岁以上，这长辈拢捌受到日本的教育。伫统治的过程内底，咱真意外台湾会当复国。到伫二次世界大战了后，1945年，台湾人会当脱离日本人的统治，倒转到伫家己的国家，无拍算。伫1947年，伫台湾发生228的事件，这咱台湾人的精英受当时的统治者杀死，有这个家庭面对着这种的惊吓、悲哀、艰苦、流目屎，因为伊的翁婿毋知怎样，叫当时的执政者掠去杀死。这就是咱今仔日过来纪念228的受难的家属。伫迄个时阵，台湾也有真侪这个歌，亲像《保破梦》，亲像《望春风》，拢是咧笑念咱家己会当建立一个独立的国家。到伫1949年，中国中共打败国民党政府蒋介石的政权，伊就退到伫台湾。伫迄个时阵就开始进行戒严。到伫1987年，伫遮尔长的时间，台湾伫戒严的中间，无言论的自由，无出版的自由。伫迄个过程内底，也看见咱台湾人到伫海外的所在，拢袂当转来，因为因就称作黑名单。总是遮个台湾人，因伫海外无法度转来到伫伊家己的故乡的时阵，因常常唱一首诗歌，叫做《黄昏的故乡》。这就是台湾的近代史。总是咱感谢上帝，伫戒严解除了后，台湾会当渐渐进入伫民主化、伫自由的过程内底。咱真正爱感谢上帝。总是咱个倒转来看这个诗人，伊讲我别当袂记起你，这个你是指上帝。讲我永远就袂当袂记起上帝你的疼甲恩典。伫圣经内底有出现两个所在，一个是锡安，一个是圣城耶路撒冷。袂记你，我永远袂通袂记起锡安。咱知影锡安就是圣殿的所在。就是一个敬拜上帝的所在。咱会当对诗篇84篇第5节、第7节，咱就会当看见。诗篇84篇，诗人安尼写，讲靠着你，这个你是上帝，靠着上帝有气力，心中咧想锡安大道的人，这个人有福气，因哪行？气力哪加天，逐人到伫锡安来朝见上帝。伫这段圣经内底，通知影，锡安就是圣殿的所在。以色列民族因一年至少有3摆，爱选择一摆到伫圣殿来敬拜上帝，就是伫盘过节、五旬节，还是大饼仔节，因至少选一摆到伫圣殿。爱伫遐敬拜上帝。那普通时，因就是狩猎的所在，伫会堂的中间来敬拜。诗篇65篇第1节也安尼咧写，讲上帝啊，锡安的人拢咧学了你。
因所希望也要按理来行。就是讲，伫圣殿有真侪人的需要欠缺，伫上帝面前来希望，总是上帝应答甲祝福，因要伫遐来行因所行希望。而且咱通知影，受了到伫外邦的犹太人民，因永远未记日，因伫圣殿敬拜上帝。因要伫遐来阿罗上帝，这种的情形，就亲像什么呢？就亲像咱这少年人，本来当伫少年教会来敬拜上帝，但因为工作的关系、就业的关系，有人到伫其他的国家，总是因作少年伫少年出世、伫少年大汉，伫这个所在敬拜上帝的心情。咱也真感谢上帝，伫这个时代，咱会当通过网络，咱能看到少年教会做礼拜的情形，咱会当通过网络来看少年教会的情形，各种的活动，包括伫少年教会要进入伫100周年内底所有遮的庆典等等遮的代志，总是伫当时遮的受了。犹太国人民，因就无会当亲像咱即马遮尔现代化，会当知影圣殿敬拜的代志。总是我几啊摆要真侪感动的代志，就是咱中间的遮少年人要做兵，有人到伫马祖，有人到伫金门的时阵，也是到伫中南部，伊拢会甲我讲，伫金门马祖是毋是有遮礼拜堂？原来放假的时阵，希望袂当倒来常年做礼拜，但是阮会当伫别个所在来找教堂，伫遐来敬拜上帝。这样事我感觉也真感动。总是因更较期待，就是退伍，也是会当倒来到伫台湾的时阵，有真侪少年人就会倒来少年教会，伫这个所在来做礼拜。伫遐，因的心就得到安慰，得到感动。第二项，伫这段圣经内底，伊讲我袂通袂记一圣城，圣城耶路撒冷，就是君王的城，也就是国家的象征。这个所在已经互巴比伦王来占领，有真侪物件已经受提走到伫外邦的所在。所以，伫遮通讲犹太国的人民真少念伊家己的国家，这种的情形，咱会当对尼希米记内底通看见。尼希米也是受了到伫外邦的所在，伫遐做纠正。总是有人来报复尼希米，甲伊讲，咱的国家耶路撒冷的城墙已经拆哩，已经受人烧起啊。伫迄个时阵，耶利米想到伊的国家，伊就伫遐啼哭，悲伤几啊天，毋然呢，伫遐禁食祈祷。咱会当看耶利米记，咱就当看到即种的情形。拢是耶利米，毋是伫遐啼哭，毋是伫遐禁食祈祷那点，伊有一个心愿，就是要用行动倒转到伫伊的故乡的所在，来重建耶路撒冷城。咱伫整个耶利米记内底，伊伫是尼希米内底，咱拢会当看见这个代志。当耶利米伫上帝面前用52天就重建耶路撒冷的圣城，就是伊家己的国家。想到这时阵，要咱想到讲，伫咱诚做台湾人伫这个所在出世。咱一定爱认同伫台湾这个土地，疼惜咱家己的国家，互咱伫这个所在来成长徛起。咱毋忘咱家己的国家，是一个有清廉，咱的国家是一个有公义的所在。这是咱每一个台湾的人民，咱伫遮徛起。咱所期待，
也亲像咱也关心伫咱台湾咱家己的教会，即种的关心的心情是共款。最近咱的教会已经伫即个所在外墙咧更新。我毋知咱伫祈祷内底有常常为着这个事咧关心，望伫即个更新的过程内面，或者工人起起落落会当得到平安，互咱家己关心的教会伫即个所在，或者起造的过程、更新的过程内底，拢会当得到平安。这是咱每一个少年人应该关心的。咱也应该关心，就是毋但咱伫即个所在做礼拜，还有真侪人伫即个教堂的外面，还有无入来到伫即个所在来敬拜上帝。这就是咱的责任，这是咱的使命。所以咱正做少年人，就是有真重要的使命甲责任，就是咱爱分享耶稣基督的听。毋是咱家己伫即个所在享受，安尼就满足。咱来看伫即个教会外面，还有侪侪人，因需要耶稣基督的福音。伫咱今日伫即个中间，咱看见主耶稣也关心伫耶路撒冷即个所在代志。当伊到伫耶路撒冷的时阵，伊讲：你毋通为我哀哭，恁就爱为着恁的城市来祈求，因为伫即个所在的每一粒石头，有一天拢要废无。对历史内底，咱通知影，伫主后70年，罗马帝国就将圣殿伫遐来毁坏。即个日子尾，咱会当常常伫上帝圣殿来感谢上帝，来敬拜上帝。咱爱牵调即种的恩典来感谢。有一天，咱也袂当伫即个所在做礼拜的时阵，咱就会亲像诗人迄种的心境，迄种的悲伤甲毋甘。伫以色列的战争内底，伫军大史的中间，有一个将军叫做戴阳将军。因为以色列这个国家，伫四周围拢是阿拉伯的国家，拢是毋是基督徒，拢是回教的国家，拢是细细亲像台湾遮尔细以色列这个国家，因伫遐敬拜上帝。伫以色列甲阿拉伯的战争的中间，戴阳将军就安尼讲，就是无论咱的国家就剩一兵一卒，咱拢爱守掉这个国家。这种的爱国的精神，疼惜国家、疼惜乡土的精神，是咱台湾人需要来培养。第三项，咱当对这段圣经内底通看见，诗人讲：我若袂记住，咱会当对第5节、第6节来看见，讲耶路撒冷啊，我若袂记住你，情愿我的正手袂记住技巧。我若袂记住你，若无看耶路撒冷过伫我所欢喜的，情愿我的喙齿念伫我的上腔啊，这个台语啊，可能较无容易了解啊，甲写做上腔，就是咱的喙齿念伫咱的上颚这个所在啊，就是讲咱无法度伫遐讲话，无法度伫遐唱歌。诗人讲，我若袂记住我的国家，袂记住我的圣殿敬拜的所在，情愿我的正手袂记住技巧。对遮咱通知影，这个诗人一定是一个真敖唱歌学罗上帝的人，嘛是一个真敖弹琴的人。伊讲，我若袂记得上帝，我就无要伫遐来唱歌、弹琴来学罗。我若袂记得，我永远袂通袂记住我家己的国家、我的教会、我的圣殿，因为所有一切文字甲材料，都是要学罗上帝。
当我受掠伫外邦的所在，我无法度搁再唱这个诗歌、这个圣歌。当我有一天倒转到我的国家的时阵，我才会当伫遐来吟诗学乐上帝。这种的情形，让我想到一个中国的历史，伫春秋战国的时代，甲拄则共款这个故事。有一个音乐家伫楚国，一个音乐家，这个人的名叫做俞伯牙那台语叫做俞伯牙俞伯牙这个人真是一个音乐家。伊到伫晋国的所在去做官。有一天，伊对伊的国家楚国要到伫晋国的过程内底，忽然间才拄着风台大风雨，不得不伊伫这个溪边的所在。伫遐美咧休困，但伊嘛是一个音乐家，所以就将伊的琴起来弹。迄天拄拄是旧历中秋节，当伊咧弹的时阵，拄拄有一个人对迄个所在经过，看见这个俞伯牙这个兄弟遮尔高弹琴，所以这个人也真爱这个音乐的人，伊就家己伫遐做伙来开讲。对巴哈讲到伫韩德尔一直伫遐咧讲甲贝多芬亲像伫遐就是因两个人伫遐足欢喜咧讲着音乐的代志，因两个人真欢喜，会当有遮尔高，会当做伙对音乐拢有兴趣，因两人就结做兄弟，因就相约讲明年伫即个时阵，拄拄是中秋的时阵，望咱会当搁再见面。就时间经过，过一冬咯。一冬的时阵，这个俞伯牙这个兄弟就同款来到伫迄个所在，总是无拍算，伊这个上好的朋友名叫做钟子期、钟子期，无来，伫遐等几啊的时辰拢无来。有人就甲伊讲这个伯牙先生。你的好朋友钟子期已经过身了，3个月前已经过身去啊。但这个俞伯牙兄弟，这个音乐家听见这个代志，就赶紧到伫伊个好朋友的所在，伫遐甲伊祭拜，伫遐弹琴。真侪人伫边仔人听到这个代志，哇，哈哈大笑，讲哪有人伫梦前咧弹琴的人？敢若有人咧对牛弹琴，无人咧对死人咧弹琴。伫即种的情形下面，即个教弹琴的琴师俞伯牙，即个琴师，听见即个代志的时阵，伊真心内真艰苦，就刀摕起来，将迄个琴弦甲挂断，毋然呢，将迄个琴怎啊甲摔歹去，然后又就写一首诗，伊安尼讲。这个华语念可能会较顺遂。伊讲：摔破瑶琴凤尾寒，子期不再对许弹。春风满面皆朋友，异密知音难上难。伊的意思是讲，我将这个琴甲摔歹，因为我的好朋友已经无伫地啊。虽然有真侪朋友伫咱的中间，但是会当找到。知音会当找到好朋友，这是足困难的代志。所以这是一首俞伯牙摔琴写知音的故事。这种的情形，就是甲咱的诗篇137篇所描写的诗人是同款。伊伫外邦的所在，无法度唱圣诗啊，唱袂出来，一唱的时阵就哭就哭。第二项，伊讲情愿我的喙齿无法度来唱歌。作者的心意就是讲，唱歌是要为着学乐上帝，若毋是为着学乐上帝，我就无要唱歌。我伫外邦的所在，无法度唱学乐上帝的歌，因为我若想到这歌，伫圣殿甲我兄弟姊妹做伙伫遐学乐上帝，但是即马剩我几个人若定。想到我就哭，我就流目屎。
互我想到有真侪歌星，因过去还毋捌耶稣的时阵，伊就唱一般的歌。但是因认捌耶稣基督的救恩了后，因的唱歌的风格已经改，拢是唱福音的诗歌，唱阿罗上帝的诗歌。咱上熟悉，就是对日本来到咱的中间，摩尼尤里桑。伊过去是一个歌手，总是当伊认捌上帝了后，伊无要搁唱一般的歌，伊要唱福音的诗歌来报道、来拯救灵魂。作者也共款。讲伊伫外邦的中间，伊的脑后已经甜啊，伊无法度我唱阿罗上帝的诗歌。直到伊倒转到伫圣殿的时阵，伊才会当伫遐来吟诗阿罗上帝。伫最后，咱会当看第7节甲第9节。有人看到这个时阵，有时阵咱未了解这个诗人到这个时阵到后壁第7节甲第9节。这是一段真受气咒诅的话，悲伤甲一个坎惨，伊用咒诅的语气来表达。讲到2项代志，头一项就是以东的人。咱知以东人甲犹太人是一个兄弟的关系，一个是约旦河的倒边，一个是约旦河的正边，就是今仔日约旦这个所在。这个以东人甲犹太人，拢是兄弟之邦、兄弟之邦。总是当耶路撒冷发生代志的时阵，这个以东人点点无关心，伊阁抢劫这个耶路撒冷所有的物件，国语叫做趁火打劫。当这个犹大国发生代志的时阵，以东人无斗3工，反倒转，阁来抢劫因中间的物件。所以，这犹太人就真怨恨这以东人。第二个，伊讲甲囝儿摔伫石头顶，这人是有福气。这也是一种真报复的心态。伊咧讲到就讲，伫因的国家伫战争，巴比伦王来抢劫因的国家的时阵，上无气力的是啥物人？检采是老人，是妇女，也是囡仔。这个拢受害死，所以诗人写到这的时阵，伊就讲：我哪会使甲对敌的囡仔甲害死？这是上福气，这是一种诗人写到这的时阵，一种心内思念伊的故乡，也伫想到伫这对敌来抢劫、杀害伊的故乡、伊的亲人的时阵，伊一段报复的语气。伫这个所在，咱结论来讲，咱今日通过这段诗篇来学习这位诗人，也当伫上帝面前所修饰一切恩赐甲才能，这是要为着奉事伫上帝。亲爱的姊妹，今日每一个兄弟姊妹，上帝互咱无共款的恩赐，互咱的无共款的才调。这个是要互咱通为着服侍上帝来用的，所以咱就常常伫主的面前来笑念伊对咱的疼痛甲恩典。咱的确毋通成做一个忘恩背义的人，咱的确就常常会记得上帝对咱的恩典。无论咱伫顺境伫逆境的中间。咱拢欢喜伫遐来服侍上帝，亲像诗篇103篇第2节，这段圣经安尼写：讲我的心啊，你着学乐摇花，毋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我的心啊，你着学乐摇花，毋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请咱诚做上帝囝儿。诚做基督徒，但的确毋通袂记得上帝伫咱生命中所成就的作为，所赏赐咱伫耶稣基督的救恩，咱的确毋通袂记得。若是毋袂记得，咱就欢喜将这个拯救的恩典
分享伫咱徛起四周围的中间。愿上帝赐予咱永远袂记得上帝疼伫咱一生的中间。三甲来祈祷，主阮的上帝，愿感谢你遮尔大的恩典赐落伫阮的中间。每一摆读你的话时，阮的心就受感动，想念阮的亲人，也毋捌主你的救恩；想念伫阮的故乡，也搁阮做亲情朋友，毋捌上帝你的疼。主啊，阮常常为着因咧祈祷，互因会当伫上帝你奇妙业力的中间，通认捌上帝你的拯救。主，阮也想念阮所徛起隔壁甲厝边，阮做隔壁厝边也有人毋捌你。主耶稣，你使用阮来成做因的帮助。天父上帝，愿感谢你，过一摆通过你的话来感动阮的心，互阮所有的材料、所有的恩赐，是为着要互上帝你来用。天父上帝，请你使用阮，伫阮徛起的世代，无论是得时不得时，阮拢欢喜来服侍你。伫你面前献上阮的祈祷，我靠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